会主席鲍威尔8月底明确表示，调整货币政策的时机已到。那么接下来就是调整多少的问题了。如果美国9月完成了降息，那么一场持续2年多的美元收割就要降下帷幕了。从经济层面来说，我们最悲观的时候已经过去，但是对于每一个个体来说，挑战可能才刚刚开始，新的涨价潮又将袭来。理解这个逻辑，你得先知道美国是怎么用美元来收割全球的。简单来说，美元加息为了高额收益，全世界的美元都会流向美国，这就会导致所在国流动性吃紧，资金不足。要维持市场活力，就只能将资产降价甩卖，以保证资金链安全。因为资金链一旦断裂，所有的资产都跌成白菜价。过去2年，房地产企业不断暴雷的一大原因就在于此。虽然我们维持住整个经济系统的稳定，但是部分资产价格的调整是事实。房地产也好，汽车也好，降价都是过去2年的主旋律。而且为了扛住美元加息带走的流动性，我们还在不断往市场注入新的流动性。一个明显的案例就是以旧换新。从今年年初开始，我们不断在推以旧换新的细则，整体资金投入规模超过3000亿。这其实是一个一举两得的策略。从国家角度来说，通过补贴可以撬动居民消费，居民消费又可以带动生产，由此保证经济循环的安全。对于个体来说，在美元热钱流入国内之前，合理利用最高达20%的以旧换新补贴，是减轻消费负担、改善生活质量的时机。以我为例，前阵子就把家里旧洗衣机换成了高端家电品牌卡萨帝。因为当资金有限的时候，我一定会选择那些能够给生活带来质变的产品来更新。以我购买的卡萨帝揽光 W5 洗烘套装为例，首先颜值上就足够惊艳，云盐白的机身能纯平嵌入到橱柜里，没有一丝多余，和我的极简化装修风格特别契合。这种通过工业设计给我们带来的家居美学体验，绝对是一种享受。其次，揽光 W5 的养护空气洗也是我选择它的重要原因。以前家里稍微娇气一点的衣物只能送到干洗店护理，价格贵不说，来来去去还特别麻烦。如今在家就能轻松实现高端衣服护理，只需要把护理液倒入独立的养护舱，超声波会将护理液雾化后喷洒渗透到衣物里，能很好的还原真丝本来的色泽。羊毛类衣物护理后也蓬松柔软，真是太方便了。此外，烘干机的双擎柔烘科技能让桶在正转和反转时都出风，家里的4件套也能干透不缠绕，省去晾晒了。看到没？一个洗烘套装对我生活质量的提高，其实是能被量化出来的。它让我少了护理衣物的烦恼，节约了我晒干衣物的时间，甚至外观设计的美感还给我提供了情绪价值。而这一切在以旧换新的补贴下，并不需要让我支出太多。经济有周期，但对于我们每一个个体来说，好好工作，享受时代带来的红利，认真过好自己的生活，就是对自己、对社会最大的负责。这一轮以旧换新补贴的截止时间是今年的12月31号。如果美国降息完成，还会不会有